大家好，我是鸟屋，今天继续给大家讲一讲百慕大三角的下集。上集中，船运公司的富豪为了找出自己船只不断在百慕大失踪的秘密，于是找到4个专家组成调查团，只要能解开百慕大的秘密，他就付给每个人500万美金。于是乎，4人在调查过程中经历了各种匪夷所思的神秘事件。为了尽快解开真相，4人兵分两路。气象学教授把女主带回了自己的实验室，给她看了从卫星上收集到的百慕大之前5次剧烈的电磁波数据。从这数值上看，百慕大应该经历了5场飓风，但实际上天气却好得很，风平浪静，海不扬波，所以这是一种看不见的风暴啊！这一切会不会跟海军建在水底的秘密设施有关？海水是有电阻的，且是随着水量增加而变大。如果想要制造巨大的电磁能量，就需要给巨量的海水充电。这就是为什么他们会在水下见到那么多的岩月变层。但是政府要那么大的飓风级电磁能量干什么呢？为了找出真相，2人坐飞机去实地考察。气象学教授用自制的气象监测设备收集现场数据，这种不要命的行为真是棒棒的。另一边，通灵者一直很关心坠机幸存的小女孩，电话询问相关部门，可对方偏偏一口咬定事故中没有幸存者，这让通灵者很是担心小女孩的安危。于是他和男主再次利用假证混入海岸警卫队，并成功找到了躺在病房里的女孩，还通过感应得知女孩的祖父母仍然健在。为了证明女孩的真实年龄只有6岁，通灵者放大招，用极其损伤元气的通灵仪式强行得知了祖父母的住址。那是一个十分偏僻的郊区，但想不到祖父竟然和那个海军的神秘计划有着千丝万缕的联系。原来这个祖父是个物理系教授，因为朋友负责铺设的深海电缆频频在百慕大区域被割成2段，而且拉回来总会少上几百米，所以他就和自己的工作搭档一起去帮朋友看看是怎么回事儿。结果他们发现是一种奇异物质割断了铺设中的电缆，这种物质蕴含着巨大的能量源。2人兴奋地回到学校，开始着手研究这种原本只在理论上存在的物质。经过16个月的努力，当2人写完了论文准备发表时，海军得到风声赶来阻止他们，并试图把他们招至麾下替政府干活。政府显然想将这种电磁物质据为己有，物理教授怕军队会把这种东西用在军事研发上，更害怕此事会对未来造成的灾难性影响，于是带着妻子到这荒山野岭过起了隐居生活。而他的搭档则去了海军的特殊部门。在从男主那得知自己孙女的离奇遭遇后，他觉得自己担心的事已经开始发生。电磁是时空的根本，人类的存在本就是一种巧合。如果生命诞生初期那会儿的基础含量稍一变动，那如今的一切将不复存在。而海军简直就是在和造物主比胆量啊！在通灵者的劝说下，物理教授和他们一起上了路，准备去把孙女救出来。可3人在经过一座跨海大桥时，竟然遭遇了更新世界的时间波的2面夹击，大桥也随之消失，他们的车直接沉入了海中。男主自救的同时先救了通灵者，可却没来得及救下物理教授，而海面上大桥又神奇的复原了。这波操作真让他们目瞪口呆。4人重聚后互相交流了下各自取得的进展。综合分析是，政府在海底利用某种奇异的电磁物质进行着不可告人的秘密实验，企图制造一种军事武器，可却严重破坏磁场平衡，扰乱了时空。这就是富豪想知道的百慕大真相和船只失踪的原因了。于是他们冒着大雨赶去找富豪，并告诉了他调查到的一切。大家劝富豪召开新闻发布会，揭发海军的恶行，可这毕竟不过是空口白牙的一面之词。富豪也是相当的刚，仗着自己强大的人脉，直接带着4人去找海军秘书长，想当面问个清楚。事到如今，秘书长觉得告诉他们也无妨，于是开始跟他们讲解来龙去脉。1943年，美国曾做了一个费城实验，在一艘战舰上安装了巨大的磁石，试图扰乱这艘战舰的分子结构来达到隐形的目的。虽然战舰确实达到了预期效果，但士兵们却一个个的失踪，甚至物品能随意的嵌入墙壁和甲板，并且实验产生了无法控制的副作用。他们打开了一个时空裂缝，这也是海军一直以来谨慎守护着的秘密。可糟糕的是，裂缝的大小和强度正持续以指数性扩张，所以才导致时空扭曲、气候异常，船只失踪次数不断增加。事情日趋严重，终究会达到一个世界承受不了的峰值。虽然不知道那时究竟会发生什么，但海军的目的就是要阻止峰值可能会带来的毁灭性灾难。早在1971年，科学家就计算出了这个峰值将会发生在今晚23时的06分19秒。所以这46年来，秘书长一直在试图找到关上这个潘多拉盒子的方式。他们打算在峰值到来前的那一刻，利用它的能量进行逆冲击波的向后爆炸操作，以此来永久关闭裂缝。所以还剩6小时，裂缝将被完美解决，不用主角们操心了，大家就各回各家，各找各妈。明天大家就能拿到500万，变成小富翁了。气象学教授回到自己的实验室，助理非常着急地给他看了从其他大陆卫星传来的数据资料。世界各地的对流层臭氧含量不正常的急速增加，这事情不对劲啊！另一边呢，幸存男带着大儿子回家，又看到了妻子和小儿子，还没来得及高兴呢，一眨眼的功夫，不仅他的家人全部消失，甚至连家都是空空荡荡的待售状态。他对这个世界感到无比恐惧，
于是他去找了之前采访过自己的男主倾诉。而此时同样不安的通灵者也来到了男主办公室，在和另外2个队友联系后，集体聚到了气象学教授的实验室，并重新分析了秘书长的时空裂缝理论。如果是费城实验导致了时空裂缝，那裂缝就应该是种固定现象。然而他们几个有特殊经历的人却能直观地看到，时空如同冲击波一样一阵一阵地改变着现实世界，这不可能是种固定的时间裂缝造成的。既然海军连续研究了几十年，说明这其中换过很多人，就有可能造成新人先入为主地接受了前人的假设性观点。那么万一费城实验其实是时空荡漾的余波呢？如同水中投石引起向周围扩散的涟漪般，但由于这种扩散是发生在时间维度上的，所以时间越久反而会造成现在的变化越大。男主想起物理教授的话，初始时稍有变化，未来的一切都会深受影响，这也是导致重大事件在时空中来回穿梭变化的原因吧。他们越接近峰值，变化就会越强。如果是这样，那海军准备的向后爆破法非但阻止不了峰值，相反会引发更大的时空震荡。那些发生在船和飞机上的诡异事件将扩散蔓延到整个世界，万物皆受影响，所以必须去阻止海军的计划。幸存男开快艇带主角们前往百慕大中央，偏偏在这种时候还不巧地遇上了2战轰炸机的追杀。就在即将完蛋之际，峰值时刻到来，飞机失去了动力当场爆炸，而整个世界全都瞬间停电，海中出现了一个大光晕，通灵者第一个被吸了进去，随即男主也跟了进去。但当他醒来，却发现自己已经回到了掉下大桥前的一刻。随后历史重演，他们再次掉入海里。男主想改变历史，所以这次他选择救下了物理教授，然后带着他去和另外2个队友会合，一起去找富豪，并在路上向他们解释了时空的涟漪效应和自己穿越的来龙去脉，听得大家一脸难以置信。物理教授用自己的专业角度对费城实验进行了解释，宇宙所有物质都是由原子组成，但原子并非实心，反而几乎是中空的。我们的手不能直接穿透车门，是因为组成手的原子和组成车门的原子之间存在相互作用的频率。但假如利用电磁改变了组成门的原子频率，那么理论上手就有可能穿过车门。而自然界中的可见光也遵循着和物体同样的原子频率，因此我们同时还会看不见车门的存在，这就是实验站建议隐形的原因了。包括这么多年来那些失踪的飞机和船，它们并不是真正的消失，而是随着电磁的变化穿梭在不同的次元。说话间，他们来到了富豪的办公室，并向他解释来龙去脉。然而一切太过离奇，富豪觉得特扯犊子，一下子接受不了，拒绝带他们去找秘书长。无可奈何的男主想到了幸存男，于是找到了他，并让他再次开游艇带大家直接去海中央，故意去引起海军的注意。海军不知道他们葫芦里卖了什么药，怕影响自救计划，只能先把他们抓进实验室关起来。但主角们怎么可能坐以待毙呢？他们撞开了门，大闹了一番，成功引起了负责人的注意，也就是物理教授从前的那个搭档。几人拼命向他解释时空裂缝和时空涟漪的差别，想要水波涟漪消失，最好的办法是不要再去施加外力，否则只会适得其反。但就算搭档被说服，可为此准备了那么久的秘书长也不答应啊！忽然三言两语要他放弃这临门一脚，不存在的。时间还剩3分钟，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，海军发现海面上富豪开着装满甲烷的巨型游轮前来搞事情啊！如果海军一旦动手，就会先引起甲烷游轮的爆炸，实验室也将跟着被炸毁，他们的计划根本无法完成，这是强行被将了一军啊！秘书长只能眼睁睁地看着峰值时刻的来临。此时海军再次扫描发现，海面和空中都出现了无数的飞机和轮船。大家出去一看，原来从前在百慕大失踪的飞机轮船全部都回来了，这是发生了大逆转啊！也就是说，一切各归各位，等同于百慕大从来没有发生过任何失踪事件。原来真的什么都不用做，他自己就会随时间消失啊！这时时间波再次袭来，更新了一切。第二天，主角们从他们自己家里醒来，发现各自都有了全新的生活和家庭关系，而只有他们几个才记得发生过的一切。4人去富豪公司想上门讨亲，却只见到了富豪的哥哥，这就尴尬了。在这个没有百慕大神秘事件的世界里，他们很难解释自己曾和富豪在更新前的世界里签过合同，还为此冒死拯救了世界。富豪哥哥当然不信了，没报警抓他们都已经算客气的了，4人也只能作罢。不过他们离开时还是被楼上的富豪给看到了，于是他主动按照当初的承诺寄给了他们每人1张500万的支票，故事也就结束了。这部电影对百慕大的解释没有落入俗套，而是替我们开了新的脑洞，但是为了制造悬疑效果，剧情的前期可是挖了不少坑啊。虽然最后给出了解释，可这解释却没有能填上所有的坑。不过2005年的电影就知道避开平行世界这种被用到烂的梗，还是很值得鼓励的。好了，就这样，我是一只常年吃狗粮的猫，